我一定会有。抢走了花果山，抢走了美猴王，抢走了如意，抢走了本该属于我的一切东西。我不记得谁是龙如意，也不认识什么猴吉，我是孙悟空，保护唐僧西天取经的孙悟空。哼，你是悟空。我告诉你，我才是美猴王，我才是齐天大圣，我才是孙悟空。许久之前，我忘了是什么时候，有一个小和尚跌落山涧，被一女子所救。女子心生爱慕，可终究无果。一日，小和尚留下一串佛珠，便走了，再也没有音讯。六儿，我去看看。后吉，后吉，桃子，六儿，六儿，你看什么呢？我在看帅气又迷人的我。我觉得还是我比较帅，帅的人才能当美猴王呢。哼，老猴子经常说我们是花果山的希望，也是美猴王的候选人。这个故事告诉我们，那灵蛇化作一位美艳的女子。哎，这是什么？哎，猴姐，还给我。柳儿，从小我就告诉你，不争不抢，做人要忍让，要舍得。嗯，乱世妖魔四起，你与六耳都要长大了，谁来保护花果山？谁来当猴王啊？我，我。南面海天尽头有一根贯通天海的神柱，只要爬得上去，就能通往天庭。真有这样的地方吗？那里有大罗神仙，也有各色法宝神器。如果你们能去得到法器，学了本事，就能保护花果山，
就能当美猴王了。啊！是时候该出发了。嗯。老儿总是让你让着我，你不会生气吧？怎么会呢？不会就好。我们走了这么多天，到底什么时候能到？不管有多远，我也不害怕。你是谁啊？我叫龙如意，你叫什么呀？我叫侯吉。我是六儿。我们怎么都变大了？怎么回事啊？对啊，我也只是听我父王提过，这天柱啊，连接着天地和凡间。凡是经历过九重天的人，就在穿越顷刻间就经历天上的九天。这天上一天，地下一年，九年过去了，可不就长大了？哎，九年过去了，我们的衣服破了。
那他的衣服怎么没破啊？送你们两套新衣服，喜欢吗？说，你们两个为什么偷爬天柱？我们来是……那你又为什么爬天柱啊？我呀，我可是奉我父王东海龙王的命令来为天地献宝的。这个袋子里啊，我看你们两个不知道是哪个山头的妖怪，肯定是为了偷天庭法宝来的吧。才不是呢，我们两个只想保护花果山。承认了吧，你们两个就是来偷法宝的。我这就去禀报天帝，用魂天锁链把你们都抓起来。你救了我们两个的命，为什么又要让天帝来抓我们？若是让天帝知道丢了法宝，知道我知情不报，肯定会把我关起来，我就得永远在东海吃那些难吃的海菜了。要留也是我留，你就拿着法宝。还是我去。好了好了，你们两个猴子叽叽喳喳的好麻烦呀。这样吧，你们答应我一件事情，我就答应不向天帝告发你们。太好了。可是这是哪儿？我们来这儿干嘛？笨猴子，你害怕了？切，我会害怕？我是要做美猴王的猴子，怎么会害怕？那美猴王你这么厉害，告诉我怎么进去。把他打倒？笨猴子，那可是神仙，怎么可能把他打倒了？就算打倒了，万一要引来天兵怎么办？想害死我呀你？那怎么办？怎么办？我想想啊。让你掐你就掐。笨猴子，你就这么点力气啊？我掐不下手啊。这么掐会不会？我哭之前都不许松手，听懂了吗？是什么暗号啊？快掐！我就真掐啊！你可别说我欺负你。
塞！哇，哇，那么大的桃子！哇，你看，你看，你看！哎，你叫我来就是为了陪你偷桃子啊？对啊。你要想吃桃子，就跟我去花果山吧。笨猴子，这你就不知道了吧？天宫里啊，没有春夏秋冬的，而且这里的仙桃不但可以增加修为，而且摘也摘不完。哎，你看，你刚才摘了那么多桃子，这一会儿就又长出来了。那有什么呢？花果山里的桃树会开花，春天的时候，整个山谷都是粉色的。你继续说。秋天的时候，桃叶落了，整个山谷被落叶铺满，又变成金黄色的，然后又到冬天下雪，就变成白色的。要真有这么好玩的地方，哎，你说我父王为什么要一直住在东海？到处都是水，闷死了。你有兴致你还的话，那你可以跟我一起回花果山呀。真的吗？嗯。可是，你不愿意去吗？我怕我会淹了花果山。啊？从我出生开始，只要我一哭，天就会下雨，而且我哭得越大，雨下的就越大。我怕我要常住在花果山，我会……那，我答应你。只要有我在，绝对不会让你掉一滴眼泪。我和六儿都是从石头里出生的石猴，别的猴子说我们俩铁石心肠，没有感情，只有老猴子不那么说。那你的心真是石头做的吗？我也不知道。我记得有一次，六耳爬山，摔断了腿，我的心痛到要死，就好像刚刚看到你哭的这种感觉。我刚出生的时候，有人就跟我爹说，说我的眼睛是水灵石做的，要挖掉才能保人间太平。我爹执意不肯，才保住了我的眼睛。哎，你看我的眼睛。怎么样，不是石头做的吧？所以呀，我的眼睛不是石头，你的心怎么会是石头呢？对，石头怎么会疼呢？那说好了，到时候咱们离开天宫，就一起跟你回花果山，你可不许反悔啊。到时候把桃核带回花果山，然后种在那里，这样花果山也能吃好多仙桃了。这就是嫉妒的滋味。啊！是我，我是落井。我不是嫉妒，那佛珠本来就是我的。那才不是你的珠子，那是我的珠子。那珠子是不是那个小龙女给你的？你怎么知道？因为那珠子是那小龙女的父亲东海龙王从我这抢过去的。我看你对那小龙女有点意思，不如
我们来做个交换。知道吗？小的时候啊，我就听父王说，天马呀分为三种呢。一种呢是棕色的马，是供给天兵所用的；一种呢是红色的马，是供给天将所用的。他们呀都是真要出征的时候，由弼马温派给天兵天将用的，对吧？可它是白色的。这你就不知道了吧？白色的马呢极为稀有。他们呀都是天帝作为赏赐赐给光明赫赫的神仙的，对吧？那么稀有的马怎么会在这里无人看管呢？对啊，哎呀，你看他受伤了。你等我一下。什么交换啊？我帮你夺回那珠子和龙母，人归你，珠子归我和海。那你怎么夺呀？你先打开袋子，我就告诉你怎么样。喏，你看。笨猴子，你还没有吃够呢。这些不是拿来自己吃的，是给天马吃的。我刚吃完，觉得体内热气攒动，充满力量，所以就想所以你就想，也许呢，给他吃桃子，他也能治他的伤，是不是？嗯，对。哎，你看他聪明伶俐的，咱们给他起个名字吧。好啊。小白。小白，好听啊。小白，小白，你愿意跟我们回花果山吗？糟了，快快打开袋子。好，小猴子，你的救命之恩我来日再报。天帝肯定会用混天链把我们都锁起来。怎么办啊？回来啦。回来了。你所经历的都会化作你的力量。可是我把六儿弄丢了。这世上有太多的坎坷，
等你们的路走平了，你们也就长大了。等我变强，我一定会带六儿回来。龙如意，你违抗父命，初上天庭便以妖孽为伍，若不重罚，天规何在？朕罚你在天海尽头受尽黄沙噬心之苦。如意领罚。六耳猕猴，擅闯天宫，放走妖孽，为祸人间，要你受三昧真火焚心之刑，领罚。到时候把桃核带回花果山，然后种下，这样花果山也能吃好多仙桃了。这次听话，天上的桃花是不是也开了？那天上的花到了凡间，还作不作数？小猴子，还记得姐姐吗？我这回来是来拿回我的东西。你的东西？怎么，这就赶我走啊？心神不明，是想念龙女妹妹吗？你知道她的下落？佛珠还我，我便告诉你。那龙女妹妹在天际尽头受万杀噬心之苦，恐怕早已万劫不复，灰飞烟灭。
答应你，只要有我在，绝对不会让你掉一滴眼泪。那说好了，等咱们离开天宫，就一起跟你回花果山。你可不喜欢回啊？忘记对方，只要我后期还有一条命在，永远不会忘记龙如意。杀世心是世间罪过，此刻才知道，原来思念一个人才更痛苦。笨猴子，我不怕犯下天条，只怕再见不到你的笑容。小白，那么多天你都累了，你饿了吧？嗯。好，我去摘些野果，你等我回来。豪杰。嗯，怎么？没什么，快点回来。嗯。小白，你马上就可以回家了。
龙如意，不认识姐姐我了吗？臭蛇妖，若不是你擅自出逃还毁坏天柱，都害得我被囚禁天边。都是姐姐不对，如意妹妹，你莫要生气，为了报你的老父亲收我修为的恩德，姐姐这就送你上路。别追了，我们快去花果山吧。回到花果山以后，我就把核桃种下，一年的功夫它就长成了。桃花开了，我以为你会来，就一直在树下面等，结果直到他们全部长大开花，我才想起来你没见过桃花，就算看见了也认不出。笨猴子，刚才打蛇妖的时候我还觉得你变聪明了，没想到还是一样笨。谁跟你说我变了？我一直都没有变。怎么了？现在也不知道六儿他怎么样了。叫我龙如意。叫刘也是我刘。你救了我们两个的命。好了好了，猴子，你们两个猴子等你当上美猴王，你还后悔来找我吗？快走！你就拿着法宝自己回花果山，因为你知道我杀不死你的，只会使你更强大。
是时候了。什么是时候了？如今你以今非昔比一般的妖魔鬼怪奈何不了你，是时候为花果山选个王了。可是花果山不可一日无王啊。那六儿？待你救出六儿，咱们再做定夺。但是从现在起，你就是花果山的美猴王。你救过我的命，我救过他的命，既然相欠，便是因果缘分，人生得意须尽欢，才算不枉此生。这是我的法印，它能和你心意相连，释放你的仇恨，洞察你的欲望，护你周全。如意，你可愿意做花果山的祖母啊？我考虑考虑。从此以后，我就是美猴王了。耶！听到了吗？我是美猴王了，美猴王。修行分五界十善，你与我一起，缘分如此。做人分三六九等，那猴子哪一点比你强？是你的就不该扰。怎么了？花果山祖母大人想家了吗？当然想家，我在花果山也有些时日了，不知道父王他们怎么样了。其实我最担心的不是这个，我担心的是，如果天庭知道我跑出来，不知道会怎么办。放心，有我在，就算天庭派人来抓你，来一个我就打一个，来一百个我就打一百个。你回来了，见过侯吉了吗？六儿这次回来是来跟你告别的。虽然猴王只有一个，不过是不是猴王？猴王只有一个，这又是什么意思？不管是不是猴王，一样可以保护花果山呢。那我这次就不让给他了。从小到大，你什么都让我让给他，凭什么？凭什么？
说了算。你着魔了。对，我是着魔了。我爱他，他爱你，我想疼的人他疼着你，想得到的所有东西全都在你手里了，那我还剩什么？我要打死你。龙如意，四抗天旨离开东海，藐视天规，将你擒回东海，等候发落。仙桃给你吃，一定会好的。你等我老侯，你吃些仙桃。你等我老侯。我吃不动了，我真的吃不动了。老侯。回来啦。回来了。你所经历的都会化作你的力量。可是我把六儿弄丢了。这世上有太多的坎坷，等你们的路走平了，你们也就长大了。等我变强，我一定会带六儿回来。
万物皆由心生，心华则成佛，心堕则成魔。人有二心生灾祸，汝等俱是一心矣。我的珠子，有的我也要有。谁来保护花果山，谁来当猴王啊？我。乐猴子，你害怕了？你可别说我欺负你。小白，你愿意跟我们回花果山吗？如意，猴吉，只要有我在，绝对不会让你掉一滴眼泪。到时候把桃核带回花果山，然后种下。这样花果山也能吃好多仙桃了。我都不知道为什么我的心会很疼。只要我后期还有一条命在，永远不会忘记龙如意。消除记忆，忘却前尘，踏上西去之路，斩妖除魔。今日起，你不再是猴吉，而是孙悟。什么龙如意，也不认识你说的什么猴吉，我是孙悟空，保护唐僧西天取经的孙悟空。南面海天尽头有一根
贯通天海的神柱，只要爬得上去，就能通往天庭。真有这样的地方吗？是时候该出发了。哼，你是悟空。我告诉你，我才是美猴王，我才是齐天大圣，我才是孙悟空。龙如意，你犯下天规，酿成大祸。我化你做定海神针，永固东海安宁。你可曾后悔？我不后悔。但猴子，我要与你永远相伴，这一年千万年。心中有爱，便可度化众生；至爱则无我，无我方成佛。爱人渡人，渡人渡己。定海神针，你我素昧平生，却读懂我的心意。以后随我征战天涯，我就唤你如意棒吧。安排让他们能相识相知，但却是一个特殊的方式。他们有所担当，内心善良，齐心协力共进退进入战场。虽然不同的性格可都重情，不谋而合彼此的点滴却能引起共鸣。内心炽热很执着，彰显英雄气概不示弱，可实则却是相互依赖。一路披荆斩棘，双枪匹马并肩作战，向华夏土地将大爱传播扩散。他们大气很霸气，声名大义，力量的冲击和功底让人诧异啊！会遇到意见的分歧，相互猜忌开始升级，最终却选择了分离，只留下沉寂的痕迹。这点点滴滴或许就是造化弄人，现实的问题偏偏让他们不可共存。Is it hate that created this divide? Used to share a sacred space, now invaded by our pride. And there's no point in taking either side. When you're face to face with fate, there ain't no place to hide. Not every story ends with glory when it isn't yours. Any path you
choose ends up a collision course. Win or loss, the outcome is just the same. What's the point of victory when the price of it is pain? In your heart, in your mind, most of all within your soul. From the start, by design, we were never in control. Who's right, who's wrong? That was never the debate. The need to always be correct is forever a mistake. They were great, but from these memories I must escape just to be safe. No, I couldn't leave a trace. Still have loved and lost, that's the parting gift, I suppose. What's the truth? Nobody knows. Yo.真的安排让他们能相识相知，但却是一个特殊的方式。他们有所担当，内心善良，齐心协力共进退进入战场。虽然不同的性格可都重情，不谋而合彼此的点滴却能引起共鸣。内心炽热很执着，彰显英雄气概不示弱，可实则却是相互依赖。一路披荆斩棘，手枪披靡并肩作战，将华夏土地将大爱传播扩散。他们大气很霸气，生命大义力量的冲击和功底让人诧异啊！会遇到意见的分歧，相互猜忌开始升级，最终却选择的分离，只留下沉寂的痕迹。这点点滴滴或许就是造化弄人，现实的问题偏偏让他们不可共存。This divide used to share a sacred space, now invaded by our pride. And there's no point in taking either side when you're face to face with fate. There ain't no place to hide. Not every story ends with glory when it isn't yours. Any path you choose ends up a collision course. Win or loss, the outcome is just the same. What's the point of victory when the price of it is pain? In your heart, in your mind, most of all within your soul. From the start, by design, we were never in control. Who's right, who's wrong? That was never the debate. The need to always be correct is forever a mistake. They were great, but from these memories I must escape just to be safe. No, I couldn't leave a trace. Still have loved and lost, that's the parting gift, I suppose. What's the truth? Nobody knows. Yo.